韩式蔬菜拌面。小黄瓜、洋葱切丝备用，起油锅爆香蒜末，放入洋葱拌炒，放入红萝卜丝拌炒，放入小黄瓜丝拌炒，举若面放入滚水过水，酱油两大匙，麻油一匙，盐一匙，糖两小匙，将搅拌好的酱料淋到举若面上拌匀，最后放上拌炒好的蔬菜。